蒋劲夫被曝承认恋情后，女友照片也被爆出。据悉，蒋劲夫的新女友名叫吉雷塔，是乌拉圭人，目前定居上海，所以看不到二人的生活照，看起来颜值不低，是个外籍美女。7月28日，网友在上海偶遇蒋劲夫带着新女友逛商场，照片中蒋劲夫十分低调，全程戴着一副黑色口罩和鸭舌帽，身穿白色 T 恤搭配黑色裤子，脚踩白色运动鞋，看起来干净利索，没有拍到正面照，只拍到了背影。从背影来看，新女友身穿粉色露肩上衣搭配着牛仔裤，显得腰细腿长，长发披肩。还有网友拍摄到蒋劲夫与新女友餐桌前吃饭的画面，照片中新女友手拿水杯看着他，侧颜看起来十分立体，还是一个白人。但是也可以看到声部下的颜值很高，蒋劲夫则用手捂着嘴，正与新女友交谈。蒋劲夫承认恋情的同时，更走心与好友讲到要认认真真谈恋爱，并向好友透露新女友十分害羞，言语中充满热恋中的甜蜜。蒋劲夫的新恋情曝光后，也引起了网友的热议，